以鱼之名探索发现。大家好，我是荒野雄心。桂鱼在东北俗称奥华，是三花五落中8种名鱼中的首席。每年春季稻田插秧时，就是钓奥华的好时节。天文朋友说，最近有个水库出大奥华，距离我300多公里，立即起早动身前往。到达水库已经接近中午，错过了鱼口。钓奥华只钓早晚，不钓中午。由于第一次来，趁着没口，决定先绕库走一圈，来探一下水底的结构，为碗口做准备。走完全库，最好的标定还是大坝下的侧面和山石喇子，这2处全都是石头障碍，是奥华的标准栖息地。是，这有石头堆。对，对，这肯定有鱼，磨一磨的。我现在钓这个位置吧，下面全都是乱石，这只杆子能够清晰地感知到水底的结构，这一点非常重要。如果我们水底结构不清楚的话，那我们钓这个桂鱼的话，钓获其实是相对来说困难一些的，尤其在这种野外野钓，我们如果对水底结构不够了解，那我们基本上就无功而返。所以，来到一个水库的话呢，我们先去探探水底的结构，最好找像现在这个样子，下面全都是乱石，这种呢就是一个桂鱼天然躲避的一个场所。